祝我们云南之旅开心顺利，开心顺利，耶！我们早上8点多钟就到了滇池旁边的海埂大坝，这个点已经非常多人了。漫天飞舞的海鸥让我们都非常的兴奋。老爸这时候已经迫不及待的要喂海鸥面包了。然而，老爸手中的面包并没有吸引海鸥的注意，看来海鸥都已经吃饱了。哎，来了！要丢啊！每年入冬后，昆明的滇池都会吸引许多慕名而来的游客。每年冬季到了入春之后，滇池会聚集千万只红嘴海鸥，它们从西伯利亚飞过来的，非常壮观。漫天飞舞的海鸥争相从人们的手中获取食物，而且它们似乎也习惯了从人们手中获得食物。简而言之，它们一点也不怕人，游客们也玩得不亦乐乎。这也形成了昆明的一道自然的季节性风光。为什么这些红嘴海鸥会不远万里的飞来昆明呢？其实是因为昆明属于亚热带高原季风的气候，素有春城之称，夏天也不热，冬天也不冷，所以这些海鸥是从西伯利亚的极寒地带飞到昆明来过冬的。加上滇池的水域是非常的开阔，食物也充足，所以它们每年的冬天都会飞来这边过冬。我个人觉得滇池的海埂大坝是非常适合带家人朋友来玩的。来哩！排到你！快来吃！来了，好多了！哦。我一直有一个心愿，就是等工作赚钱了，带父母出去旅游。趁现在父母还年轻，这次回国探亲终于实现了。现在这是在家乡的高铁站等列车来，我们坐高铁到云南昆明。高铁上的座位是分3个一排和2个一排的，我和妈妈妹妹坐在一排，老爸一个人坐在前面。家乡到昆明要6个半小时，高铁的平均速度是300公里每小时，所以大概走了2000公里。来昆明的第一餐就是吃云南菜。晚饭后，我们去了昆明有名的春晓书店看看。这里的书籍种类丰富，适合各个年龄阶层的读者，装修风格也很高雅。我们来到这个昆明非常出名的鲜花饼店，是当地人推荐一定要来吃的鲜花饼。云南湿度温度适宜，日照长，这种气候非常适合鲜花的生长，所以在云南鲜花也是可以吃的。鲜花饼是以云南特有的各式鲜花入料做的酥饼，通常有玫瑰、茉莉、桂花等。来昆明旅游一定不可错过这个伴手礼哦。昆明老街有900多年的历史，在这里不仅可以吃到各种美食，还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历史建筑。
我们还在当地人的推荐下，特地来到建新园吃这边的特色小吃。在去滇池的路上有这么多漂亮的花，昆明当之无愧的是花城。我台湾就是把这个对面嘛，不要的。那把转过来。在滇池可以坐船游览，也可以选择从西山那边坐缆车，或者是在湖边散步骑车，同样都可以欣赏美景。翠湖春晓，翠湖是昆明市城区境内的一个湖泊，被誉为昆明的绿宝石。翠湖公园不大，但却非常有特点。每年冬季都有许多海鸥来这里过冬，也时常有各种花展。我们这次非常幸运，碰到了郁金香花展，来一起看看吧。这个金色菊花也很漂亮，你们看天空中还有很多飞舞的海鸥。因为我的手机电量不足，所以在翠湖公园以拍照片为主，请大家见谅。